哎，你好，这是你定做的那个启动音，就是电脑开机的启动音效啊。你说要接 USB 嘛？啊，这个是这条线哦，插到这边，接到这边，要插到 USB 电脑的 USB 这边，这一头是 USB 的插头。我现在先把它插上去。好，现在这个是笔电，笔电当然没开机就没电嘛。它只是笔电跟电脑一样，只要一开机 USB 这边就会有电了。那我现在开机这边。エヴァンゲリオン2号機起動。大概就这样子，这样就结束了。